雷蛇手机第2代，雷蛇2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这边一样，雷蛇的浮雕 logo， 好，哇，它这有点像是表盒那种磁扣式的，拉开，哎，手机本体，好啊，哎，你看啊，它是翻的哎，翻起来，手机，等下再说。看下面是什么？这个雷蛇的卡针还蛮炫的，你们看到它这个卡针？等下助理，你有没有看到这个卡针很炫？好像很厉害，对吗？而且它这个卡针，这卡针真的很炫，我一定要弄给大家看。这卡针就是雷蛇的字样哦，有没有？嗯，以后可不可以有个卡针写个3C 听歌？好，下一段。哦，好 ，OK， 好，好，下一个。哎，你看它的线呢有点像编织线，好，你有看到编织线的线身，好 ，Type C 输出，这是它雷蛇的插头。你们看到这个插头，雷蛇 logo 雷雕，这一个插头呢，最高呢，我看一下，12伏乘2A 等于24瓦，所以它有支援快充 Type C 有快充。好，那我就放回去。好，这边呢，有多一个，这是什么 ？Type C 转3.5 N 的那个应援线。哎呦，那换你来开好了。好，那你看它这个。有绿线，绿色的就是跟它的那个外盒啊，整体造型设计的。雷蛇都是绿黑配。对啊。对，而且我自己也很喜欢绿色。嗯。好，这个就是本体，现在给它开机一下。哎呦，开了。这个手机呢，它的萤幕是5.72寸，它背后呢是玻璃的背盖。那我想应该是有助于无线充电哈，而且啊，电竞手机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背后的 logo 呢要有彩色，有彩色的吗？有没有亮？哎呦，你有没有亮起紫色的彩色的？对不对？好，这是它背后。那变色哎，有变色吧？好，我就说啊，电竞手机的 logo 一定要变色才厉害。好，上面呢，这边呢是双1200万画素的镜头。在这里，而且这2颗镜头双1200万画素哦，有一颗呢是支援 OIS 的光学防守阵，它的镜头呢是广角镜 f1.75，那另外一个镜头呢是望远镜，好，它是 f2.6，就在这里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前面，那这时候我把它转边哦，转过来，我们先来看一下本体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正面哈，正面呢一样，它这边的主镜头是800万画素。好，那你有没有看到它上下呢？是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是喇叭，而且它的喇叭呢有支援的杜比的立体声双喇叭。我们等一下可以来试听看看，看那个有没有震撼力。而且它有上了一些涂层，也就是说，这个喇叭呢，再搭上这个萤幕，这一台手机是 IP67 的防水等级。哦，是不是要听我介绍？嗯，好，那。这个萤幕啊，其实很多人会说，那我拿的是雷蛇第1代，那第1代跟第2代萤幕有没有差？也有差，它第2代的萤幕的亮度比第1代呢还高，就是亮度会高了50%以上。好啊，我们讲完这个外观，这样看完以后，我们来看它内装。它内装呢是 S845的处理器，是2.8G 的哦，而且它搭配8G 的 RAM。跟我这只手机是64GB 的储存空间，它最高可以支援 microSD 到1TB 的扩充。好，那我们讲这么多呢，它的散热是不是也非常重要？对，它的散热系统呢，其实据外媒，因为我还没开始玩哈，表示它玩了超过1-2个小时，它手机呢还是不会过热，而且呢，我刚刚呢去把这样手握感把它握起来，对不对？你知道？它比初代的雷蛇手机还来得薄，有来得薄一些。既然电竞手机，当然会有一个，你看这里有个游戏加速器，这边你就可以调整你的电池效能，有没有省电效能？你也可以自定。好，勿扰模式这边也可以把它开启。好，甚至于呢，你可以把你想要用游戏加速器来帮你增加的，像我刚刚把崩坏3，我就把它放进来了。好，所以这边呢都可以有这个界面呢，让你做一个调整。杜比的示范哦，有没有很杜比的感觉？让你们看。With 10-point accuracy. 其实连我这个距离都听得很清楚。有没有？杜比的那种感受是非常强的。感觉。对。
哎、有哎、有哈，这种电竞手机，它拍照到底 O 不 OK？ 再来拍照哦，好，来拍一下。奥利，坐下，哎，乖乖。好，这是一般的拍照。然后呢，它有个肖像，所以它也可以做景深。我们来看它后退，它叫后退，只要推去哪？可以吗？可以。妮妮，哎，他不想看我。好，美颜是自己啦。你要那美颜吗？我就自己来就好啦。好，然后等一下。我刚刚是没有美颜的版，那我现在把美颜到最极致。哎，大家觉得有差吗？好，然后那个它也可以有影片呢。那影片我来录欧里好了，好的。好不好？因为大家有没有发现到了，我很喜欢测试影片的收音效果哈。我们现在来录一下欧里，来，妮妮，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是想睡觉，还是想吃饭，还是在想男朋友？我们看看他的 O 不 OK？ 妮妮，你在干嘛？你在干嘛？是不是想睡觉？还是要想吃饭？还是在想男朋友？啊，不，收音还不错。还不错哈。嗯。其实收音还不错哈。对。但是我刚刚在拍照，还有刚玩了一下下游戏啊，我发觉到它背后这边啊，有点温温的感觉，有没有？来，助理摸一下。温温的，我来有。你摸摸看。嗯，有一点。就有一点温温的感觉，但是就是玩游戏可接受啦。这种温温的是我可以接受，但是有一些人不知道的可不可以接受。是雷蛇的电竞笔电，这一台，它号称是世界上最小的15.6寸的电竞笔电哦。我打打看好不好打？哦，其实还不错。键盘，反光键盘有没有？而且你看它的规格是 GT1070的8GB 的 RAM。好，我把它合起来看一下哦。